日份美食馕炒烤肉。哇，很熟悉的味儿呀，有点不信，让我再看一遍。我的天你哪！果然给我安排了这种的饭，唉，我终于吃到了我最爱吃的东西，这才叫好吃。我今天还没开始说话，你就已经进入了自动涮饭模式。你每次上这个饭就够了，太好吃了。这么好的肉，谁不爱吃？这么好的鸡，谁能不爱？哎呦我的妈！姐，红豆可以做成红豆泥，土豆可以做成土豆泥，你知道我可以做成什么吗？